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每个人都经历过咳嗽咳不停，总感觉喉咙里有痰，却怎么吐也吐不完的难受经历。今天，小编将跟大家分享一个能够治疗咳嗽多痰的小偏方，能有效止咳化痰，让你的咳嗽更快停止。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看吧。这个偏方主要用到的食材就是生姜和可乐，很少人知道这两种食材一起煮来喝，对咳嗽有着神奇的疗效。那这个生姜可乐该怎么做呢？我们只需先取出一小片的生姜，然后将它清洗干净后切丝。然后将它放入锅中，接着倒入2杯可乐，然后开火，用中火煮10分钟，10分钟后关火，然后就可以拿出来饮用了。每日饮用3次，1次1杯。等到症状改善后，就可以停止饮用了，不宜长期饮用。为什么可乐跟生姜混合在一起饮用，对治疗咳嗽有帮助呢？可乐是由美国的一位名叫约翰·彭伯顿的药剂师发明的。起初，他期望创造出一种能提神、解乏、治头痛的药用混合饮料。起初，这个药用饮料是不含气体的，饮用时兑上凉水。只是由于一次偶然的意外，才变成如今的碳酸饮料。因此，据说可乐有一定的药用功效，尤其是对止咳和清醒感冒有一定的疗效。至于生姜，生姜味辛辣，具有良好的散寒暖胃、止咳止呕的功效，可以驱散身体寒邪，振奋人体的阳气，是一种很好的散发风寒的食材。对风寒咳嗽特别有疗效，因为生姜正好能散发寒气，祛痰解毒。那要怎么知道自己是否是风寒咳嗽呢？风寒咳嗽多表现为舌苔白、痰量多、痰白稀薄、鼻流清涕、常伴鼻塞、打喷嚏等。风寒咳嗽的人坚持饮用这个生姜可乐，病情很快就会有好转。但是风热咳嗽的人则不适合使用这个偏方。风热感冒属于人体伤于风热，如果这时再服用这个生姜可乐，就如同火上浇油，更加重内热。风热咳嗽多表现为口干、喉咙痛、咽喉肿痛、痰黏或黄、鼻流黄涕等。这类患者最好不要饮用这个生姜可乐。小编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一个能够改善热咳的小偏方，那就是用白萝卜和蜂蜜。它的做法非常简单，小编会将该视频的链接放在这个视频的最后，患有热咳的人等下可以点进去看看，它的效果非常好哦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